国家人权博物馆今日发表甲自由思想基金会合作出版的《锡安山政治案件研究》，透过考述历史等等的资料，了解威权时代的宗教迫害事件。 高高一本威权体制 VS 宗教信仰，讲述1960年代至80年代锡安山政治事件。国家人权博物馆甲自由思想合作基金会做伙出一本研究，透过解读档案资料，追溯威权统治时期宗教信仰受到迫害的历史情景。我们透过档案发现，这是国家政策介入的结果。 也就是锡安山的，我们看到什么户口事件呐，哈，什么桃园机场事件，实际上是政策所导致的。 回顾锡安山事件，自1960年代开始，基督教信仰教会自强开垦，号名锡安山。不过当时的政府所对因的生活方式产生怀疑，展开专案调查，甚至系统性驱赶、三线冲突。研究团队自2017年开始做相关调查，甲考述历史，经过修改整理，最近才完成。那时候台湾省警务处对新约教会1960年代的对新约教会，他的抱持的想法就是3个。 第一个可能是共匪组织，第二个迷信邪说传播不当，然后第3个就是很容易影响青少年的心理状态。这个新册收录真侪锡安山信仰教会保有的珍贵资料，甲相关人士的访谈，希望大众通进一步知影威权体制对人权的不当侵害，嘛希望外界知影宗教自由的保障是普世人权价值。记者陈立旭台北采访报道。